为了让民众会当快速掌握咱在地疫情甲相关的防疫医疗资源，但是研讨会以整合安心甲开放为原则，结合资讯业者，伫担市政府的防疫专区，共同开发一套防疫的仪表板。网页当中包括确诊病例、居家检疫、居家隔离等公开透明的资讯，成为全台湾为第一个管区首创。这个疫情仪表板会对于民众获得正确、迅速而且正确的资讯很有帮助。对于消除一些假消息或是网络上留言的假消息这个有一些帮助我想希望说民众可以多利用疫情仪表板。防疫应该严格说起来是防疫仪表板因为很多防疫的工作都在进行那志工地图也会这个随之来建立，大家知道说哪边有志工，那如果愿意参与防疫志工的朋友，都很欢迎其中仪表板上大特色，就受设立确诊者的卡者，透过无同色彩图案说明，让民众了解感染源，嘛知影后续如何防疫。那这个确诊者足迹地图，我们预设是显示过去14天。确诊案例的足迹，不过呢，使用者呢可以自己去调整地图的时间，然后仪表板可以只有显示该时段的资讯，那也可以选定特定的个案图示，让仪表板只有显示该个案的足迹，那也可以选定特定的传染链那显示该传染我们就只显示该传染链的足迹。综合来讲呢，其实我们这个仪表板可以让民众很及时的了解台南的疫情现况。那我们也透过颜色来标示足迹地图，那可以让传播链呢可以一目了然。那这是台南市运用开放资料还有公司协力所整合出来的一个整合而且有用的一个资讯。据了解，该资讯系统的开发28号已经完成测试正式上线，欢迎民众上网来查询。台新闻管及何乔邦采访报道。